来，兄弟们啊，此时此刻，此情此景啊！今天是库木塔格场地越野赛拉力赛的第一天开赛日啊。国产的 T3，我开的是这台国产的大道，结果了，走了一半，前桥烂了。昨天修车一天，今天也没修住，前桥烂了啊。但是两区走完了后半程，艰难。赛道其实不是很难，但是呢，我还是没有把车保护好，前桥烂了。哎呀，我的娘嘞！本来跑得可快了。牛呢？来看，烂成啥了？哎呀！这就是战况啊，这就是比赛。你再检查，都有不可预料的那瞬间了啊！也没飞没跳，哎呀，就跑得快了一点儿。好，继续。满血复活了，同志，干吧！只要一个。跑住了吗？